聊一下好了，等一下再跟大家讲哦。我的印象中是从就是从这个账号里面去做设，哎，还是隐私建立？个人资料是输入啊，因为它等于是它会跟那个 Google 有个 Google Plus 哦绑在一起啊 ，Google Plus。好，这个我再找找看好了，等一下再跟各位讲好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说呢，我们再来看哦，刚刚有同学。除了这语系部分的话呢，接下来我们在除了传一个档案之外，你也可以传一个资料夹，传一个资料夹。那当然，假设说你是一般的账号，原则上它会给你1GB 的空间，1GB 空间可以存放。那1GB 其实还算不算太小，你上面可以放非常多的资料。那上传的方式呢，除了说用档案之外，还可以用资料夹。如果我要一整个资料夹上传的话，就把这个资料夹点到按确定，它会出现这个也是一样的视窗，好吧，按开始上载。那开始上载的话呢，这地方它会出现的就会是把这里面的8个档案哈，通通传上去，通通传上去哦。那传上去之后的话呢，它这边就会显示成一个叫做资料集啊，资料集啊。我需要一点时间啊，需要一点时间。那你会发现。它一个一个传上去之后呢，这边也会显示，除了一个资料集以外呢，也会显示档案在这个地方啊，档案在这个地方。那传上去之后，当然也可以做后续的编辑啊。好，那这我想你们等一下有时间再练习，就是除了档案之外，也可以做一个这个资料夹的上传哦。那其他这里不需要更改啊。像是如果说呢，以我的使用量来看哦，其实我会需要哦。再添加空间，那我想说，添加空间的话呢，费用会不会很高哦？实际上你自己可以把它点下去看哦。它的费用怎么计算呢？你会发现呢，如果你要增加20GB的话呢，它一年年费多少？